嗨，我现在来到一位老人家的房间。很多老人家呢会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行动会变得不太方便，有时候半夜要上厕所很不方便，尤其是在自己的房间里，就会准备一个简易的小便桶来使用。不过呢，小便桶如果没有好好的来处理，很容易就会有味道，影响空气品质哦。这个呢是这个老人家已经尿过了，可能已经不知道是几泡尿了哈。不过没关系，今天我就来做个简单的示范，教大家怎么操作，让尿尿不会有味道。来，我们第一个一样哈，就是先把它喷我们这个净洁王哈，就大胆的这样喷哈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把这个坐垫拿起来，一样往这个尿尿的地方呢去喷洒，喷洒让它自然的来分解，因为这个尿有点多，我们喷多一点没有关系，就这样子喷。好，这样子喷完了以后呢，我们这一瓶除臭净洁王呢，我们是号称在30秒之内就可以分解臭味的源头。其实啊，30秒之后，或者是你要再让它静置久一点，1分钟以内，再把这个尿桶里的尿液呢拿去倒掉，都 OK 的哈。这边怡珍有一点小小的建议，我们事前的处理呢，在老人家还没有尿尿的时候哈，我们可以在小便桶里先倒入一点我们的除臭酵素，除臭酵素净洁王，这样就可以先形成一个保护层，分解尿液的臭味来源。这样不论是老人家自己使用，还是家人帮忙照顾，都能让房间保持清新，生活品质更好。照顾长辈呢，不只是方便，更要让他们住得舒服，住得安心。